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艾大老师。今天我们来进行第二讲，先来测试一下声音。可以听到声音的小伙伴在评论区打一个1。8点半我们准时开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艾大老师。那上节课呢，我给大家留了一个作业，让大家用一句话来概括自己的定位。我先用几分钟时间做一个小小的点评啊。然后我上节课听自己的音频的时候，发现有的时候断断续续的，我这边网络不好，我可能不知道。如果大家听音频的时候听不到的时候，可以提醒我一下。因为我发现荔枝微课这个 APP， 我在这边已经可以看到清晰的发出去，但同学们可能有的时候收不到啊。然后大家可以提醒我一下，然后我来给大家点评一下。首先来看第一个同学9号的。他写的是专注于朋友圈写作变现，然后情感教育、健康励志、打造个人品牌以及健康环保产品的推广，然后帮助千家万户远离化工伤害。那这位同学的定位呢，不是非常的好啊。猫姐没有说批评谁的意思，只是来客观的评价这个事情，所以小伙伴们心里不要觉得不开心，按照正确的方法去改正就好。因为它太杂了，我们开始的定位一定要专一，即便你可能这个定位里有好几个分支，也必须它是同一个领域的。比如说猫姐的写作变现、朋友圈变现等，它属于知识付费这个领域，对吧？那么这个同学里边，比如说有健康产品的，那它和写作变现就完全是两个大的领域，它的跨度太大了。所以要从这些个领域当中筛选出一个你最擅长的，先把这个领域做好，然后后面找关联性，慢慢再去拓展。如果这一个微信里拓展不了，你可以再开一个微信号去拓展，但不要写的这么复杂。接着我们来看第二位同学啊，19号同学，他写的是专注于健康管理、养生、药学领域，然后打造个人品牌、写作、知识变现。这个和上面一位同学的这个毛病是一样的，就是已经跨了领域了，这个定位不够准。然后看第三个图里的39号同学。39号同学呢，其实就是写作变现，那这个呢是比较好的，但是后边比如说打造不一样的朋友圈，实现价值100万的朋友圈，这一句呢可能这个定位定的不太好。是说你要做写作变现，然后把朋友圈打造的很高大上呢，还是说你要专注于写作变现，同时又专注于朋友圈变现呢？这个要稍微再明确一些。下面一位同学是40号同学海明威，这个是写的比较好的，因为写作和摄影其实它是比较文艺范儿的嘛，可以在这里边去表现出来。那46号同学的这个定位写的呢，也是有一点点复杂，要稍微精简一下，挑一个写。好，那接下来话不多说，我们进入正题啊。今天要讲的是朋友圈变现课头像和背景图该如何去打造，将会分为3个部分。第一个部分是我们要分析一下影响朋友圈个人品牌的元素有哪些，大家就能够清晰的知道头像和背景图做的是哪一步工作。然后第二个是要教大家如何去打造优质的头像，第3个是如何打造优质的背景图。那今天的课程中呢，也会插入2段小视频。首先来到第一个部分，影响个人品牌的因素。我们在第1节课就讲过，说课程的设计呢会分为人设篇，打造个人品牌，然后会有涨粉篇，去涨更多的粉丝，再是变现篇，有品牌才有变现。那如果想打造好自己的个人品牌，我们要知道到底哪些因素影响了你的朋友圈个人品牌。那我想前面几个大家都毋庸置疑啊，头像、背景图、签名、地区都能明白是吧？地区就是你选的那个你所在的地区，在你朋友圈点我的上面进去之后，有更多会让你选择嘛。然后内容就是每天朋友圈去发什么，谈吐就是如何和别人聊天，昵称就是你的这个称呼。那我们今天要解决的呢，就是头像和背景图这个问题。第二个部分我们来讲一下如何打造优质的朋友圈头像。那我们首先得知道优质的朋友圈头像到底有什么样的标准呢？第一个标准是面容清晰。面容清晰呢，它包含2个部分，第一个是你的头像角度要清晰，第二个是头像的这个像素要高。看到咱们很多同学会用一些卡通动画呀，或者自己随便拍的一个风景图啊，或者是一个实体物啊来做一个头像，反正不是自己的这个真人头像，然后也不是一个比较形象化的这种卡通的头像，就是你自己的这个人像画成一个卡通化的这种头像。
给大家建议是一定要用自己的真实头像，或者是经过设计的你人像的卡通头像等等都是可以的。那面容清晰这个角度是怎么回事啊？就是有的同学他照这个头像的时候，他会说把脸背过去啊，或者侧过去就露一只眼睛啊，然后让别人看不清楚你的面容，这样是不好的，因为很没有安全感，不知道对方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对他没有一个立体的认知，所以可以稍稍歪头啊，或者稍稍倾斜，但是一定要把正脸基本上露出来。那第二个是说像素，像素就是大家在做你这个朋友圈头像的时候呀，会去截图，对吧？然后当你截图的时候，就会把这个头像去拉的失真，它的像素就低。那在这块显示的呢，就会比较模糊，这样是不太好的。大家要明白一个大概的原理，就是图片它是怎么形成的，它是一个一个像素点，你就可以把它理解为特别小的小圆点啊。然后这个圆点是有不同颜色的，然后最后很多很多个点堆积成你这个头像，堆成一个图片。然后这个点越密集，你的头像呢，这个图片呢越高清。但如果你截图的时候，相当于把它整体拉大，这个点并不密集，只是说它的大小放大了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它就会不清晰。第二个标准是要切合定位，就比如说你是做母婴产品的，那你肯定不能放一个特别严肃的头像，对吧？那这个头像其实也代表了你朋友圈的气质，比如说你是文艺范儿的、严肃范儿的、搞笑范儿的，人家通过你的头像第一下就能感觉到，所以设计头像的时候也要注意这一点。第三个标准呢是专业性要高，因为你的头像看起来有专业性的话，它才会有说服力。那专业性基本上是从你头像里边的元素，比如说有人像啊，有一些圈圈点点呀，这些元素还有色彩而决定的。那在设计的时候，大家尽量去设计的简洁大方，颜色不要太杂，就最好不要超过3种颜色。那些花里胡哨的头像是不好的。那第四个呢是要有温度，你的这个头像如果有温度呢，会让别人有感觉你很有亲和力啊。那头像有温度基本上体现在它的元素上边，比如说如果是宝妈，你抱着一个孩子，那就很有亲和力。那比如说如果你是做这个情感咨询的咨询师，那你上边这个头像可能是一对情侣很温馨的画面，那它其实也很有温度，对吧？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啊，在此之前呢，我用过很多的微信头像，前面4张，比如有一个歪头向右侧歪头的，还有一个在机场喝这个饮料的，还有一个向左侧倾斜的，还有一个是弹钢琴的。我试过很多个头像，然后大家会觉得说，哎，这个头像不专业呀，然后另外一个头像又觉得太卡哇伊啊。如果大家见到的是我前4个头像，可能对我的这个信任度就会稍微低一点。那我不断的去打磨之后呢，定了最后的这个头像，也就一个黑色背景加上一个人像的这个。当然可以有2种，第一个是黑色背景，第二个是白色背景，那这2个色的背景永远是最好的。好，那我们到底该如何去做一个头像呢？首先给大家介绍3个工具，那大家可以挑任意的一个，美图秀秀和美拍，还有2345看图王。美图秀秀呢是修图比较好，比如大家有一张自己的照片，可以用美图秀秀来修图。然后拍照的话是用美颜相机，它效果会好一些。那最后一个呢，2345看图王可以搭配前2个来使用，这个就是解决刚才大家说的，比如说你拍了一个照片之后，有一部分是不需要的，你想把那些不需要的部分截掉，但如果你用手机编辑去截图的话，它的像素呢就会失真，那你的这个图片放上就不清晰。那这个时候2345看图王就能够应用上了，我来教一下大家该如何去做啊。那首先我们手机中有一个图片，对吧？那这个图片呢，大家一定要在上传的时候勾选一下底下，看底下圈红的地方有一个原图。我发现很多小伙伴在传图的时候就已经让图片失真了，他没有选中这个原图啊，大家一定要选。第2步呢，是在电脑桌面上，你把这个图片传到桌面，用2345看图王去把它打开。打开之后，我们会看到是第3张图这样的缩略图的形式，然后双击它，把它放大之后可以查看。查看完之后，点击右键会有一个裁剪，然后去裁剪你喜欢的部分就可以了。
那这个相比截图而言呢，它最大的好处就是保留了自己的这个原像素啊，记得一定是裁剪而不是截图哦。如果有小伙伴还不是很明白的话，我刚刚有给大家录了一段小视频，可以看一下那个小视频该如何去操作啊。那来到第3个部分，来给大家讲如何打造优质的背景图。背景图呢，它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为什么说背景图非常重要？因为它有2个作用。第一个是抓人眼球，一个新认识你的人，然后翻一下你的微信，然后点开你的这个相册查看朋友圈。比如说你开了陌生人可以看10个朋友圈的话，那他进来的时候第一眼看到的就是你的背景图，你的背景图好，直接就可以抓住它。那第2个呢是塑造品牌，你在背景图里边呈现了什么内容，其实就塑造了你自己的品牌，那它在这个认知上，视觉认知上就会有一个印象。第2个作用呢是说它是一个黄金广告位，而且这个广告位呢零成本高曝光。为什么是零成本啊？不管一个人他有没有加你的这个微信，只要他找到你这个微信，可能你们还不是好友，但是你的相册开了对陌生人可以看10条的话，甚至你没有开对陌生人看10条，他点进去之后都能看到你的背景图。那这个时候基本他没有加你，能够把这个广告已经打出去了。高曝光是什么？它是100%曝光的，只要有一个人看到你了，对你感兴趣，一来到指定就能看到。那这个广告位大家一定要利用好。那我来给大家举个例子啊，其实秋叶大叔的这个背景图做的就非常好。为了用这个素材，我今天还特意跑去跟秋叶去打声招呼，说我要用一下他的这个背景图，来得到一下许可啊。首先我们看它很抓人眼球，是它的色彩啊，非常非常的棒。因为黄色本来它代表力量嘛，然后它又很好的打了品牌，大家看到它一排的书吗？还有它的昵称，这都是品牌的元素。那放这个背景图肯定是想说，想要把这些书销售的更好呀，那这个广告打的就很直接嘛，然后它这个曝光率也会比较高。好，我们知道了背景图的价值，以及看到了优质的案例。我们来看一下背景图的4个标准，到底什么样的背景图是比较好的？第一个是要凸显身份，你是做什么的？是写作的，是写书的，还是一个斜杠青年？第2个是要凸显价值，这个价值指的是你对别人而言有什么价值。比如说在猫姐的这个背景图上面呢，就会写一个只写最接地气儿的成长干货，最易实践的变现方法，然后告诉别人能帮你变现呗，能给你提供干货呗，你要把这个价值说出来。第3个是要简洁大方有质感，就是你这个背景图的设计色值啊，然后里边的元素啊，人像啊等等都一定要简洁大方，不要弄得花里胡哨，大家不要觉得色彩很多就很好啊。这个搭配是很有艺术这个感觉在里边的，大家可以去设计几版，然后让你身边的朋友感受一下，然后自己去感受一下再放上去。那我给我的助手去分配做图片设计的任务的时候，我就告诉他要做一个什么图干什么用，然后最后一句话永远是要简洁大方高端有质感。那希望大家自己去设计背景图的时候，也不要再用一些没有质感的图片了，那一定要高清啊。第4个是你的这个背景图啊，最好真人现身，就是如果实在没有人像可以放的这个理由的话，大家就不放，一旦有的话大家都要去放上，因为一旦放人像的话呢，它的真实性和说服力就大大增强。好，我们知道了这4个标准之后呢，那该如何打造呢？首先跟大家说要准备一个人像抠图，你自己比如说你去一个照相馆来花300块钱拍了一个商务的照片，它会有背景，不管是黑的白的然后红的，它都会有背景。我们要没有任何背景，只有人像的这个抠图。第2个呢，你要提前设计好你的这个文案，就是你在这个图片上要放什么文案。那最后一步呢，你要把这个人像啊文案呀把它放在一个底色上边去来设计。那这里给大家推荐一个工具叫创客贴，其实用 PS 呀 Extra 能够做得更好，但是这个不一定是每个人都可以执行的。
因为我们不是专门来讲 PS 的课程啊，如果是这个讲 PS 的时候，我可以给大家一步一步的说。那大家如果是用 PS 或者是用 Actor 的时候，那我们可能还要先学一下工具怎么用，那这样就比较耗费精力了，所以大家直接用创客贴就好了。在设计的时候呢，一定要符合上面给大家说的4个原则啊。好，那为了让大家能够清楚的知道什么是人像抠图呢，我也给大家录了一个小视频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一定要注意白色背景和人像抠图不是一回事啊。好，那今天的课程就到此结束了，不知不觉已经讲了半个小时啦。然后我们的今天课程做一个小结，主要从3个部分来给大家讲如何去来打造自己个人品牌，朋友圈的个人品牌。那一个是先说了个人品牌影响的元素，今天要解决的2个元素是头像和背景图，然后给大家讲了如何去打造自己的头像，如何打造自己的背景图。那么大家如果想获取这个 PPT 呢，待会儿过10分钟左右，可以在好赞学堂公众号后台回复明星像就可以领取。你应该是时间太久了，你加下我的微信SELSAB， 然后我们可以传给你，你在群里吗？有一个群的。